好困，该去回去睡觉了，明天还得早起，困了。今天没去抢日结，反正有的粉丝说还不知道就去，我今天干脆就不去了。去了几天也是人太多了，根本安排不了。转眼间又来到11点半了，嗓子不舒服，搞点润喉片，试一下。出去了，回来的时候搞2个馒头。来这边吃个挂壁快餐，现在已经吃完了，还有碗汤。好困，有点像感冒，我感觉。是在商场吹空调吹的，还是嗓子非常不舒服，浑身难受。看着嗓子都哑了。有粉丝说，有可能是太难了。刚才也去大哥那儿玩了一会儿了，那个粉丝，现在回来了。躺一会儿吧。你有点感冒了，嗓子不舒服，难受了，是不是感冒了？好困，嗓子火辣辣的。中午吃了个快餐，中午给大哥玩了一会儿，就在康州回来了。真的挂逼了，老铁们生活太艰难了，感觉有点像感冒，就想搞点感冒药吃吃，真的扛不住了。手机拍视频也是发烫的，天气热，没空调，手机扛不住的。一个劲儿录视频也会发热，我这手机发热量还是不太大的。如果发热量大了，你发视频时间一长，就容易死机了，不能躺平了。咳嗽，就是说搞杯凉茶，老公这边感冒我啥都喝凉茶，也不知道感冒啥引起了太难受了，怎么听？多喝水，我肯定要多喝水，今天不喝水是受不了的，有人说。搞点姜汤喝驱寒也可以，有的人搞点红糖姜茶。说实话，喝红糖下汗，拍视频熬夜也是很容易那个啥的，很容易抵抗力下降。我要努力，我要奋斗，我的生活太艰难了。昨天晚上请了河南老铁打了台球，没拍视频我自己也很难，没有实力给河南老铁搞点肉吃。河南老铁也是他花钱大手大脚的，2万块钱2、3天他就花完了，有钱他就猛吃，不知道守着点用。我如果没钱，啃2个馒头不吃菜我也照样。人家还说，河南老铁说不吃菜吃不下去，我看你是不饿，饿的可能没有菜你肯定也是能吃得下去的。那个你看下一顿你看不吃菜你也是能吃得下去。说实话，河南老铁比我还胖，他估计得有150多斤，肚子大。我胖，我那个粉丝180多斤，他才叫胖。粉丝老铁们眼睛睁不开，感冒了很容易犯困的。晚上睡眠不好，7点钟就醒来了，又睡了一会儿，感觉身体不舒服，所以今天也没去找日结。如果明天更严重了，明天我肯定也不去找了，身体好一点再去。抵抗力弱肯定是支持我的，他永远支持我；他不支持我的，他就反正各种看我不爽，这种很多的。也许他自己过的生活不怎么好，他也看不到我过1、2天好日子。有人说不干活，这2天又干不成了，身体不要垮就行，感冒3、4天应该能好。不行我搞一杯凉茶喝喝，我以前喝过了，效果也不大。喝凉茶，我这边都是喝凉茶的，凉茶几种中药配在一起。实际上凉茶是热的，就跟老婆饼没有老婆，鱼香肉丝没有鱼是一样的。凉茶是热的，没来过广东人，凉茶以为是什么？凉茶就是中药。我喝过10块钱1杯，人家给你配的，太难了。我一般不怎么吹空调的，有的时候手机扛不住我才吹下空调。屁股下面热热的还挺好的，说实话，吹空调并不好。其实我房间里，说不热肯定是有点热的，说特别热那不是。我的房间在当中，如果的话，旁边上热得很。说实话，我这边是靠马路的，厕所有个窗户是靠马路的，我这里没有窗户，刚好热气它也进不来，只有那边阳台，那边离的火炉距离近，
还是晒不来多少。昨天看那个2楼的房子，太热了，一进去都一身汗，吹风扇都不顶用。我这个房间肯定是没有那4大哥那个房间大，他那个大，而且他那还能蹭无线网用，能蹭无线网又省几十块，装个宽带1个月都得50-60块，算起来他那个挺划算，比我房间大。人家放个桌子还有一个桌子空，我这放个桌子没什么空，不过一个人这房间可以了。这孙子，你们说我是不是感冒了？太冷了，太冷了，热的要死，困，睡眠不足一样。早上起得太早就不行，非得我起得早。按说多吃水果蔬菜，水果很贵，咱也吃不起。打不着，河南老铁又去找把案活了，不知道找的咋样了。咱发信息他也没回。还有河南老铁被坑的事儿，那天我也给大家拍一下，喉咙跟发炎了一样，嗓子人家有点哑了。我的生活，山东老哥的生活太简单了，真的挂就在清溪3中莲塘路。